千世界无奇不有，一提起火山，人们的第一反应总是会条件反射地想到危险一词。但今天小编要带大家去看一座世界上最迷你的小火山，它绝对会颠覆你对火山的认知，我们一起去了解一下吧。坐落于意大利弗利省雷多奇奥村附近的布斯卡火山是世界上最小的火山。它有多小呢？它的高度仅有 1.2 米。布斯卡火山其实是一个天然的气体排放口，因为地下的氢气与氧气所接触，所以导致这个小火山昼夜不停地燃烧着。但看着它这萌萌哒的身段，你敢相信它是个火山吗？其实身为火山的布斯卡一定觉得很丢脸，因为没有人会将它当回事儿。当地人显然已经把它当作一个自然景观来看待了，它被当地开发成了一个热门旅游胜地，成为了当地有名的火焰喷泉。这还不算啥，在鲜少有游客到来的淡季时，这个小火山更加没尊严，因为这里的人总是喜欢围着它取暖，显然是把它当火炉了。夏天的时候更是直接有小伙伴在布斯卡上搭起了架子，俨然成了烧烤摊。其实早在1930年代和二战期间，意大利相关政府就曾计划利用这些天然排气口开采天然气，但不知出于何种原因，计划至今尚未实施。而在战争期间，布斯卡已沦为灶台，成了当地居民做饭的能源。身为一座火山，真是赤裸裸地被人们蔑视了。怎么样，小伙伴们，看过这么迷你的小火山之后，你有什么好玩的想法呢？你想不想亲眼去见识一下这座萌萌哒的小火山呢？